宋丹丹的一生在事业上有所成就，在感情上也经历许多。她经历过三次婚姻，第一任丈夫至今无人知道她的名字，因为宋丹丹绝口不提。第一段婚姻只维系了一年多，最后因为性格不合分道扬镳。1987年，宋丹丹与英达参演新戏《纵火犯》，两人由此认识，从而相恋。1989年，两人结婚，婚后两人也有过幸福快乐的日子。后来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，两个人的婚姻还是走到了尽头。1997年，两人正式离婚。同年8月，宋丹丹36岁生日。当天，她与相识仅28天的现任老公赵玉吉闪婚，这段婚姻持续至今。宋丹丹三段婚姻，要数和英达那段最轰动。有人总结到，嫁了一个人渣，生了一个废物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英达的确不是一个有担当的男人。两人结婚后，英达几乎不管家里的事儿，宋丹丹却操劳的不行。有了孩子之后，家务事更多了，宋丹丹身上的压力很重，而英达和梁欢频频传出绯闻，但是英达死不承认，这件事成为他们婚姻里的疙瘩。两人总是争吵，宋丹丹。哪里是个能容忍丈夫出轨的人，3番4次提出离婚，可是英达都不同意。宋丹丹没辙，便放话，你要是不离婚，我也出去找一个。宋丹丹说到做到，这样才和英达离婚。作为父亲，英达对巴图不闻不问。宋丹丹的婚姻之路坎坷，带孩子的过程同样艰辛。之所以有人称她生了一个废物，是因为巴图上学的时候被评为全校第一闹的孩子。因为儿子的调皮，宋丹丹在学校抬不起头来，后来学校多次开除巴图，宋丹丹走投无路，只能把孩子送出国。宋丹丹情路坎坷，三段婚姻，爱过人渣，生过废物，最终都靠自己的力量走出阴霾，开启自己全新的人生。哪怕爱过人渣，依然可以坚定地说我很幸福。宋丹丹快60岁了，依然活跃在荧幕上，不得不说她是一个具有旺盛生命力的女人。无论经历怎样的坎坷，她都可以倔强生长。你如何看待宋丹丹的三段婚姻？